那时候这个整个都被他撞断掉了、啊，这都是拿去烧了，重新烧就对。对啊对啊，然后就整个就从这边，然后撞上车子，机车当下是站这样的。因为这个北北他有一个习惯，就喜欢坐在车子上面，然后都不下车，然后买东西这样子，然后他都习惯在车上啊，不知道是不是当天有前一天晚上可能有喝酒还是怎样，不是很清楚，然后他就直接就整个暴冲就冲上来了，给他结算了一下，差不多2000多块，但是柜子什么我们自己花了。可是后来刚好铁门坏掉，不能关。昨天晚上我8点要休息，不能关。